放羊，出发。那只生了3只小羊崽的那只新油条当中的头羊，今天自己知道出来了，但是他的孩子就没把他们放出来了。哎呀，又走错地方了，你们又走错地方了，脑壳痛啊！刚把他们放出来没几分钟，就开始下雨了。把这个里面稍微给他们开了一条路，他们到里面去吃，还能躲下雨吧。但是现在老油条当中的大咩在那里挡着，他们不太敢进去。白说他是傻子，下雨又跟出来了。真安静啊！就这只羊一直在那里制造声音，他孩子没出来，叫了1个下午了，叫得我头皮发麻呀！我靠，把他孩子带出来，他又在发呆；不带出来嘛，他一直在那里叫。现在羊群全部到这里了，我有点慌。等下回去的时候，怕他们会对萝卜发起疯狂的进攻。萝卜地就在那个地方，慌啊！只能先把这只羊赶回去了。吃没吃得饱，等下再去单独割点东西给它吃算了。它不吃萝卜就在那里一直叫，我真是头痛！我靠，一吃萝卜就安静得很，真是服了。哈基米这家伙有点搞笑啊，他这晚饭都是我妈准备给他的，给他不吃，一直在那里叫，然后我来给他撸了一下，让他启动了一下 V8 引擎，然后他就开始吃了。哎呦，笑死我了！这一个现在很是羡慕，他都开吃了，我怎么还不开吃？马上就给你吃了，好不好？只是现在还有点烫。这么多，这2个家伙真的是云泥之别，天壤之别，天上地下，真是服了。白手套今天又长成这样子，又长成这样子的。小黑身上就是干的。白手套这家伙，下次把你腿打断！你个狗东西，干嘛？要玩啊？努力一下好不好？他就立马坐下来了。你又在干嘛？生红薯你也要吃啊？看一下哈基米，你怎么回事？盒子帮你拿开了，你就不知道到哪个地方上厕所了是吧？垫给你睡的，你在上面拉屎撒尿，盒子移到这边去了，昨天是放在这个地方。哈基米，你也是傻啊！给他换个垫的。这个家伙也是有意思，终于把他垫的换掉了。
刚开始去换的时候，他还哈我，我把脏的拿出来，然后放这个的东西的时候，他就基本上不怎么哈我了。他好像知道我在给他换电的，还是有点意思的。然后盒子我也移到这边来了，没让他等下拉屎又拉到这个垫子上面。这是哈基米，哈基米，哈基米，年纪轻轻就喜提大单肩，还不好啊？喵，喵喵。才来第2天，我还不敢摸它，我看。每次一下雨，就感觉整个世界就只剩下我们家这一栋房子了。哎，尤其像这种阴雨天气，又没有雨声，特别安静，整个世界就只有这一方小天地了。又过了一个上午，我现在想尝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摸一下哈基米。喵，喵喵，喵喵，喵喵，哎，喵喵，喵喵，别怕，喵喵。哈基米，哈基米，能摸了，能摸了，他还有点享受。开始打雷了 ，V8 引擎启动。哎，他好像准备向我露肚皮了。嘿嘿嘿。